本节课给大家讲解一下 FX Compressor 效果器的一些参数。FX Compressor 压缩器，在学习如何使用压缩器时，要学习的最重要的事情之一是学习何时使用压缩器。这句话也许会比较拗口，但如果你正在写一首歌曲，那么歌曲中的每个元素都不会总是需要压缩。我们可以使用压缩器使事物变厚，可以使用压缩器使事物变薄，可以使用压缩器实现色彩，可以使用压缩器来修剪一些不需要的峰值，还有一些人们使用压缩器来使音乐变得更具冲击性。压缩器有很多的用途，我将尝试向你展示一些最基础的知识，帮助你寻找使用压缩器的新方法。Compressor 的作用是什么 ？Compressor 可用于多种用途，最常见的方法便是将音频中的大声部分调低，而不影响本来就比较安静的部分。例如，当我们的音频的峰值音量过高，但声音的平均音量 RMS 不太大时，我们就可以使用压缩以降低峰值，然后提高其整体音量，以增加平均音量体积。Input gain 控制从压缩输出信号中增加或减少的增益量，范围30.0至到30.0分贝，应该调整增益，以使压缩后的信号幅度标准化，或者控制限幅量。Threshold 阈值设置压缩器启动时的分贝级别，范围0.0至到60.0分贝，应该根据相对输入电平和音频材料的类型来调整阈值。一旦达到阈值水平，压缩将开始根据当前比率、类型、起因和试音设置降低输入信号的增益。Ratio 比例控制达到阈值电平后，将应用于信号的压缩量增益降低，范围0.4:1到30:1，比率表示输入电平和输出电平之间的差异，极高于阈值电平的信号将被压缩或扩展，比率低于1:1。例如，比率4:1意味着当输入电平增加4 dB 时，高于阈值的信号的输出电平仅增加1 dB。Attack 是压缩从触发到满压缩的时间量，简单的来说就是启动时间，单位为毫秒 ms。一旦信号已经超过了阈值，从没有压缩到满压缩，压缩器将用我们定的启动时间，以增加压缩，直到它在启动时间结束时。Release 释放10毫秒至1000毫秒，控制液位降至阈值以下时，压缩机停止的时间。较短的释放时间将使压缩更加灵活，能够适应输入信号，但可能会导致增益快速变化，听起来令人不快。较长的释放时间会产生失真更少的更均匀的信号，但会使整体压缩更难最大化，因为信号电平的微小变化会被忽略。Level 作用是提供信号电平的平滑表示。Attack time 和 Release time 将在这个阶段起作用，这两个参数对于 Compressor 算法调参也是至关重要的。如果选择了不合适的参数，很有可能导致音频出现杂音。Attack time 和 Release time 是通过一个平滑滤波器引入的。Auto gain 从0分贝至17 dB， 控制压缩输出信号的增益增减量，应该调整增益，以使压缩后的信号幅度标准化，或者控制限幅量。该参数在以下情况下有效活跃的和忽视模式。接下来再看一段演示录屏。